采用保护地栽培，春季播种，六月份收获，春茶、花蕾、甜瓜产量高，收益好。本期农广天地为您带来花蕾甜瓜栽培技术，敬请关注。传播农业科技经营知识，大力培育新型职业农民，这里是农广天地。甜瓜也叫做香瓜，在我国的栽培范围很广，产量也较高，但是要想获得更好的种植效益，就得选择一个好的甜瓜品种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花蕾甜瓜就具有长势旺盛、坐果性好、产量高、口感好等诸多的优势，让许多种植户们尝到了甜头。在实际生产当中，花蕾甜瓜既可以陆地栽培，也可以进行保护地种植。今天我们就以春茶栽培为例，介绍一下花蕾甜瓜的栽培技术。春茶花蕾甜瓜从播种到采收大约要经过110至120天的时间，这期间要经过育苗、定植、缓苗期管理、深蔓期管理和结果期管理几个过程。生产上可以采取两种育苗方式，一种是直接播种育苗，另一种是嫁接育苗。直接播种育苗具有省工省时、苗期管理简单的优点，但是对于土传病害严重的地块，就要采用嫁接育苗的方法了。下面我们就以嫁接育苗为例，向您介绍花蕾甜瓜的育苗过程。白皮南瓜是最适合作为花蕾甜瓜嫁接砧木的品种。培育砧木的种子要经过催芽处理。催芽的方法是将种子用纱布包好，然后将纱布包投入水温为30摄氏度水中浸泡，浸泡时间为6小时。将种子包取出后，放在温度25至30摄氏度的环境中催芽，催芽时间一般为20至30小时。当种子出芽达到90%以上时，就可以播种了。培育砧木可以使用草炭和蛭石做育苗的基质。播种前将基质用水喷湿，然后装入育苗盘中。基质装好后，用手指在育苗盘的穴中轻轻按压，把穴中的基质按下1厘米深，这个就是播种穴。播种时将种子摆放在播穴中，播种完成后要及时覆盖一层基质，然后用手抚平育苗盘中的基质，并浇一遍透水，最后在育苗盘上覆盖一层地膜。砧木播种后，在28至30摄氏度的环境下，经过2到3天幼苗就可以破土出芽。当出土率达到80%时，要揭取地膜，降低膨温，使小苗在22至25摄氏度环境中生长。砧木培育介绍完了，下面咱们再来看一看甜瓜苗的培育。甜瓜苗的播种要比砧木晚5到7天，在播种前也要对种子进行催芽处理，用湿布包好种子，将湿布放在塑料袋中，扎紧袋口，然后把塑料袋放在30至35摄氏度条件下催芽，一般经过15至16小时，种子就可以出芽了。甜瓜苗的播种和砧木差不多，这里就不多说了。播种后白天的温度要控制在30摄氏度，夜间温度要保持在25摄氏度以上，
在这种环境中，经过三天的时间，种子就可发芽出土了。一般经过十天左右的培育，此时的甜瓜苗就可两片子叶完全展开，针叶露出芽尖，针木也已长出两片子叶，一片针叶，这时就可以嫁接了。在嫁接前，要为针木和甜瓜苗喷淋一遍透水，这样有助于嫁接苗的成活。现在瓜苗和针木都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就可以进行嫁接了。花蕾甜瓜的嫁接方法常用的是贴接法和顶插接法，具有成活率高、管理简单、技术容易掌握等优点。让我们来分别了解一下这两种嫁接方法是怎样操作的。贴接的具体方法是，先用刀将针木的生长点和一片针叶去掉，然后沿与针木茎45度角的方向向下斜切一刀，刀口长度大约在 1.5至2厘米之间。从育苗盘中取出甜瓜苗，在子叶下2至3厘米处向下斜切一刀，将苗茎下部切断，刀口的长度在 1.5至2厘米之间，然后把甜瓜苗和针木苗茎上的切口贴在一起，用一个塑料夹子将接口夹牢固定，这时贴接操作就完成了。说完了贴接操作，咱们再来看一看顶插接法。顶插接法的第一步是用刀将针木上的生长点和一片针叶去除，然后用嫁接针沿针木苗茎方向向下扎入针木苗茎，扎入的深度大约在2厘米左右。嫁接针要暂时留在针木中，这样不至于使水分从伤口处过分散失，影响嫁接苗的成活率。取甜瓜苗在子叶下3厘米处向下斜切两刀，将苗茎切成楔形，刀口的长度在1至1.5厘米之间，这时就可以将嫁接针取下，将甜瓜苗插入针木中，就完成了嫁接操作。嫁接完成后，要马上把嫁接苗放入塑料小拱棚中，这样能够防止嫁接苗体内的水分大量蒸发。在每天日出后到日落前，要在小拱棚上覆盖遮阳网，以防止强烈的阳光照射到嫁接苗上，致使嫁接苗伤口处因温度过高而失水死亡。温度为白天28至30摄氏度，夜间18至20摄氏度，持续遮阴两天后可再半遮阴两天，也就是在中午温度高、太阳直射时盖上遮阴物，早晨和傍晚去掉遮阴物。两天后嫁接苗已经缓苗成活，这时就可以去掉全部遮阴物了。嫁接苗成活后就要适当的降温，否则幼苗容易出现徒长的情况。苗期适宜的生长温度为白天25至28摄氏度，夜间16至18摄氏度。花蕾甜瓜幼苗期对水分的管理要掌握见干见湿的原则，也就是育苗盘中的基质不干就不需要浇水。嫁接后25天，当小苗长出3到4片针叶时，就可以准备移栽了。在定植前，我们要选择好地块，施足底肥，并且进行深翻，让底肥与土壤拌匀，再做好宽60到70厘米的畦，将畦中的土壤霸平霸细，然后就可以移栽嫁接苗了。在定植前一天，要用50%辅酶粒可食性粉剂1500倍液，或50%多菌灵可食性粉剂500倍液喷花蕾甜瓜的幼苗，尽量做到无病苗进棚。定植要选在晴天的上午，首先要把幼苗连同根土一同从育苗盘中取出，然后
在定植畦中挖坑，将幼苗数枝放入定植坑中，再在植株周围埋上土壤。在埋土时要注意，不要埋上定植苗的生长点，防止阻碍定植苗生长。每畦定植一行，株距35至40厘米。一般种植花蕾甜瓜的密度为每亩2000株左右。定植完成后要立即浇一遍定植水。浇定植水可以提高土壤的伤情，不但能为幼苗提供充足的水分，利于缓苗外，还可以为花蕾甜瓜深蔓前期提供一定水分。浇定植水的要求是浇匀、浇透、浇水量最好能使土壤湿润层达到30厘米。定植后，棚温白天要控制在30摄氏度，夜间不低于22摄氏度。就这样，经过3至5天就可以缓苗。缓苗后的花蕾甜瓜植株生长速度逐渐加快。除了要求较高的温度、较强的光照外，还要防止环境湿度过大。花蕾甜瓜缓苗后，白天的温度要保持在25至28摄氏度之间，夜间温度不低于16摄氏度。这个时期，如果温室中的湿度过高，可在晴朗天气中午打开部分塑料薄膜，对温室进行适当通风。此时温室内的相对湿度最好能控制在60%至80%之间。定植后10天左右，根系就进入了快速生长阶段。为了提高地温，防止水分蒸发，保伤节水，就要进行覆膜了。为了使根系更好的生长，在覆膜前要进行一次中耕。中耕深度5到7厘米。这次中耕除了疏松土壤外，还可以起到除草的目的。中耕除草后就可以覆膜了。由于覆膜时会使瓜秧根系活动，所以为了不影响根系的生长，覆膜后还要浇一遍水。水渗下后，为了提高地温，还要用土把瓜秧和薄膜之间的缝隙封住。花蕾甜瓜结果较多，所以吊腕最好使用比较结实的尼龙绳。在进行吊腕前，首先要把吊绳绑系在棚室的棚架上。绑绳的位置要在瓜秧的正上方，以便瓜秧垂直向上生长。花蕾甜瓜秧腕的分支能力很强，在主腕上会长出子腕，子腕上又会生出孙腕。那什么是子腕和孙腕呢？一般我们把直接连着根的秧腕称为主腕，在主腕上长出的侧枝叫做子腕，由子腕上长出的侧枝叫做孙腕。由于花蕾甜瓜的雌花大多发生在孙腕上，所以它以孙腕做瓜为主。为了管理方便，生产中多采用单腕整枝的方法，在吊腕的时候要选留一条健壮子腕，并将这条子腕以上部分的主腕全部打掉，然后把吊绳绑在植株的基部，并把这条子腕缠绕在吊绳上。当瓜秧长出6到7片叶子，也就进入到了深腕期，这个时候花蕾甜瓜生长量加大，根、茎、叶生长旺盛。为了控制茎叶徒长，我们要注意降低温度，白天保持在22到25摄氏度，夜间保持在15摄氏度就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深腕期还有哪些管理工作。进入深腕期后，花蕾甜瓜植株的基部会有雄花开放，但这个时候瓜秧上还无雌花开放，也没有到授粉期，因此这些早开的雄花并无用处，留在瓜秧上会白白耗费养分。所以对这些早开的雄花应及时摘除。
花蕾甜瓜在自然生长时常常不能很好的缠绕吊绳向上生长，这样就会挡光，影响生长势。因此我们在花蕾甜瓜的栽培管理上，每隔三至五叶就要人工把瓜秧的枝蔓在吊绳上缠绕一次，这就是缠蔓。在缠蔓时还要对瓜瓣进行整枝，整枝的目的就是通过去除多余的不结果孙蔓，集中养分供给所留甜瓜，以获得优质高产。花蕾甜瓜一般从子蔓第六节位开始，一直到第九节位之间长出的孙蔓上留头插瓜，所以在深蔓期要将第六节位以下长出的孙蔓全部打掉。春茶花蕾甜瓜生蔓期易发的虫害是瓜叶螨。瓜叶螨在土缝或杂草根部越冬，环境温度达到十摄氏度就会繁殖扩散。瓜叶螨常集中在瓜叶的背面，刺吸瓜秧枝叶，影响植株生长。当棚中发生瓜叶螨时，可用73%缺螨特乳油1000倍液进行喷施防治。从第六节位到第九节位之间的雌花开放就进入了结果期。第一茶瓜的结果期需要25至30天的时间，其中从雌花开放到果实作柱为结果前期，由果实作柱到果实完全成熟为结果后期。第一茶瓜结果前期是花蕾甜瓜种植管理的最重要时期，大约要经过8至10天。这个阶段既需要较高的温度和较大的温差，又要求较强的光照条件。白天温度要保持在26至28摄氏度，夜间要保持在15摄氏度以上。花蕾甜瓜为异花授粉植物，在陆地生长状态下依靠昆虫授粉，但是在保护地中栽培，授粉率就很低了，因此必须进行人工授粉来提高结果率。人工对花授粉要在上午8到10点进行。授粉时，把当天开放的雄花摘下，去掉花瓣，露出雄蕊，然后把雄蕊放到刚开放的雌花上，轻轻涂抹几下，就可使雌花授粉。一般一朵雄花可为2至4朵雌花授粉。打尖就是在花蕾甜瓜的雌花开放当天或雌花开放前1到2天，为了使植株的营养生长向生殖生长发展，打去孙蔓顶尖的做法。方法是在花前留一叶，打掉前面多余的枝蔓。植株打尖后向上的生长势会减弱，这时可使养分向果实运输，促进早产丰产。这个时期还不要忽视了整枝，方法是沿着子蔓向上打掉19节位以下、第一茶瓜以上的全部孙蔓。这样整枝的目的是保证营养能够充分供给第一茶果实生长。当第六节位到第九节位之间的果实坐住了，也就进入到第一茶瓜的结果后期，大约要经过16到20天。结果后期主要是围绕着果实生长进行管理，我们首先要控制好温度和光照，以促进糖分在果实当中的积累，从而提高果实的品质。这个时期花蕾甜瓜对温度要求很高，一般白天温度要保持在28至30摄氏度，夜间温度不低于15摄氏度。尤其是进入果实膨大期后，要加强光照，延长光照时间。第一茶瓜进入膨瓜期后，子蔓第19节位以上的孙蔓已经有花陆续出现，这时要抓紧时间进行人工授粉。人工授粉的方法和第一次相同，这里就不再多说了。
在第一茬瓜长到鸡蛋至拳头大小，瓜的生长势已基本能看出来时，就要进行一次疏果。一条丝蔓上选择一个果实较大、果形端正、果柄较粗的果实留下，其余小瓜一律疏除。一株瓜秧上留瓜2到3个。在第一茬瓜疏果前后，第二茬也已经做住，所以别忘了给第二茬瓜整枝。第二茬瓜从子蔓第19节位开始，往上预留出6个节位用来结果，在24节位处对子蔓打顶。花蕾甜瓜果实的膨大期必须追肥一次，每亩施用15:15:15的氮磷钾复合肥8至10千克，施肥后浇一次水。一般春插保护地种植的花蕾甜瓜在6月初至6月中旬采收，为了延长保存期，花蕾甜瓜在采收时都要留下果柄，从结果枝的中段把果实剪断，把果实采了下来。第一茬瓜采收后，第二茬瓜开始迅速生长，这时管理工作还不能疏忽。先对第二茬瓜进行疏果，留果的原则和第一茬瓜相同，每个孙蔓留瓜一个，共留2到3个，不留果的孙蔓也要去除。第一茬瓜采收后，植株下部的老叶也开始发黄，有的甚至已经干枯，留下这些叶片不仅白白浪费营养，而且还会增加病虫发生的几率，所以在第一茬瓜采收后要马上将植株下部第6节位以下的叶片全部打掉。除了打掉植株下部老叶外，还要对植株进行落蔓处理。通过及时合理的落蔓，一是可以降低植株高度，为新生蔓提供足够的生长空间，新生蔓的生长不但延缓了植株的老化，而且也延长了结果时间。二是通过落蔓时整理株形，能合理的安排叶片分布，保持合理采光位置，提高了光合效率，使群体的通透性增强，促进植株生长。同时整理株形还可以抑制叶蔓的徒长，使有效养分集中供给果实，达到提高产量的目的。第一茬瓜采收后，除了及时进行植株调整外，还要做好这个时期的肥水管理工作。每亩可以施入磷酸二氢钾20至25千克，然后灌一次水。第一茬瓜采收后，大约在经过20天的时间，第二茬瓜就可以采收了。花蕾甜瓜是天津科润蔬菜研究所培育的杂交一代的甜瓜新品种，它平均干果重约500克，皮薄肉质脆，口感好，香味浓郁，深受消费者的青睐。如果电视机前的您对这个甜瓜品种感兴趣，可以抓紧时间赶上栽培春茶花蕾甜瓜，相信您辛勤的种植管理一定会有一个大丰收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是这些内容，如果想查询栏目更多的内容或者信息，请您登录本栏目的官方网站。欢迎收看，再会。